好，那么我们来继续来看看，就是这其中的一个不同的量子数的，它的转动状态怎么样？我们来看。好，就举个例子，这是一个角动量，这个角动量它有方向的，但要注意，这个角动量它实际上什么？它在不是说我这一个方向，它是空间，多个方向都可以有，都可以。所以这样的，这次代表方向，它可以到处都是有。但是到处都有，它是有规律的，就它投影在一方向来说，它一定等于什么？一定要等于整数的，因为什么？因为它这 m 曲取的什么？我们刚讲 m 曲的这个，是吧？这 m 绝对是等于零一二，那么 m 等于零一负，那么也就是说它。在空间各种方向都可以有，但是它有限制条件，它投影到什么到十一方向的分量应该什么应该是整数或者负的或者整的，那么这样来呢就限制了啊，本来是这个到处空中各种各角度都可以，那么现在在这个刚性转子里面，在微观里面它怎么样，它这样它V可以等于这个投影投在上面这样，那么这个长度呢，这个长度相当于什么，相当于我们叫更好的什么更好，哎，我们讲什么？它的摩擦嘛，就刚刚这样讲，这是 h 吧 ？h 我作为八单位就是它八这个长度。那么这个长度，如果 l 等于二，这里是 l 等于二，那么这个就等于什么？应该是更好什么？更好六，是吧？更好六 h。那么它在极方投影者嘛，投影者是二，对吧？那么就是它投影可以是二最大的，所以它是这样一个角度。就是它在空间，如果是 l 等于 2，m 等于正二的话，那么它空间这样选。好，但是要注意，那么它旋转这样选的，但是不是这一个方向，是吧？因为它只要投影到十一方向是二的话就可以了。那么它可以什么？是一个无源团形，是吧？不可以，就是说围绕这个十一方向这样一个对面上面的这个向量都是可以的。实际上它是一个对应的向量，包括我们下面也还有图的表示。好，这是这个，哎，这个是它，哎，这个零，啊，那么它就是什么，在一个平面上 ，x y 是一个平面上，啊，平面上，那么然后呢，负一，负二，这就是，那么要注意，它这个总体所有的方向都包括进去了，那么但是它这个实际上不是一个方向，是一个什么，一个对面，啊，我们可以来看看。它的对面，你看，它这是这个投影，但实际上这个是这个对面，在这个对面上的矢量都可以代表什么？代表它等于 j 等于二 ，m 等于正二的什么这个方向？这是正面的方向，这是零的方向，这是负一的方向。这个我们不去看它了，这是它将来在自旋的。好，那么这样呢？它的按照我们刚刚讲的，就总的这个波函数，就是三维的这波函数，大概就是看起来很复杂。它是前面有啊这个一的，前面有一的，是吧？后面有什么？有 t 的。那总的是有什么？是有球形函数。总的是个球形函数，就是 j m。那我们讲是西塔，那么实际上表示这个规划，接规划，那么然后讲一的，一个 i， 然后后面是什么？后面是 p 的，啊，然后一个三，四，啊，这，这看上去是很复杂的一个函数里面，这里面当然还有在计数了，最后还是展开计数。那这样的函数呢，我们总的叫它就叫它球形函数，包括这两个。但是当 j 跟 m 不大的时候，它的数就这个，
如果是单独零零的话，它就变成常数，是派分之。如果一零的话，就接着一的话，那么 m 可以等于零的话，那么就变成常数。如果 y 等于一正负一，啊，那么就可以。啊，这个这个是不一样的，要是一的是吧，正负啊。要注意的是，这样的函数，像这里就是实的函数，到这里的时候，它函数里面实际上包含十五个序列。 为什么？ 因为这里有个 i 嘛，正负 i 嘛，那是不是？所以这两个关数可以变成什么？变成一个什么？一个 cosine 和这个 sin 啊 ，sin，那么就是说，那么所以我们说，在这个将来在原子轨道里面的 p x y z 的话，那么实际上它是什么？它是实函数，但是它两个虚函数就是什么？模块。 好，那么我们看 y 等于2的时候，它也是实函数；但等于正负一的时候，这样它还是一个方数。那么有时候我们为了把它图像明确点，我们可以把两个方数嘛加减减，变成什么？变成三。那么也就是说，后面是什么？是啊，phi的什么，或者sin呀、phi的这个，或者cosine呀。 这就是如果最简单的，那当然我们可以等于三的啊，接等于三的也可以，四的也可以。那么也就是说不复杂的啊，为什么？就是我们已经把它到什么到某一下阶段了啊，就是说我们这里啊等于这个 l 等于 2 的时候，大家看 l 等于 l 2的时候，那么 m 等于加，如果 m 等于0的时候 ，v 就等于加啊 ，m 等于 l 等于 v，l 等于 a 的，它就是两项啊，两项啊，两项。 啊，如果是那个等于一的时候，是吧？他就是说，这加加加展开的时候，它前面是等于那个，一个是这是一个等于一个常数项。所以，这知道我们根据 v 加上 m 等于 j 的关系，我们也可以知道什么？知道它跟 j 跟 m 的关系，我们也可以知道它这个结束位展开多少项。所以这是一个比较简单的三个结束。 那么好，根据这个，我们再看看它们的图像怎么样啊？它们图像怎么样？这是什么 ？l 等于0的 ，m 等于0的。那么它在整个界面上面是没界面的啊，这个界面的啊，这里要注意啊，这里是以什么以z轴来看这个关数，那么整个关数是没有什么没界面的。那么我们这当然可以看这关数，就按照刚才关数来看。 按照刚才方式来看，就是说没界面的啊，没界面。好，如果它接下来我们看等于的啊，等于的，等于的这个它可能会有界面。我们这里都是 m 等于0的 ，m 等于0就代表是 c 方向的，同一头的c 方向的。好，然后呢 ，l 等于 2，m 等于0的话。 是吧？那么它你看有两个界面，但是它围绕C方向转，它是没界面的。你看，从上面下来，从C上下来，这是有界面的啊，这是正的，表示是负的，这是正的啊。但是你这样一圈，两飞的走的时候，它是有界面的啊，因为我这取的什么？取的是 C 方向的 ，C 方向的，因为 m 都等于0嘛，对不对？好，如果 l 等于3的话，它就是正啊负。 正的区域、负的区域、正的区域、负的区域，啊，如果 m 4的话，它界面就更多。所以这也就是波函数的反映出来的。就刚才我们看上去这简单的几个样子的关数，但实际上呢是什么？实际上是它有一个很大的函数。那么在图形上面，它可以反映出来。好，这是我们z方向的，这是 m 等于0的。 那么如果我们 m 不等于0的，我们再来看这个关数的这个图形，我们可以发现什么？大概在这里。那么这东西代表什么意义呢？代表就是说，这个关数值的平方，这平方正比什么？正比它的长度，就是它原点从原点出来。
到表面的长度，一个图形嘛，还有表面的，表面长度在 r 的长度，在 r 长度什么是西塔，西塔函数，啊，是的，那我们来看这个，第一个是球形的吧，球形，那球形代表什么？代表不管你这个飞角也好，不管西塔角也好，是什么，它都什么，都是个常数，是吧？那么我们刚才一个什么？刚才我们这个啊光速看起来，第一个光速什么？就是根号十八分之一。啊，这光速是零零到十二秒，那么到当然了，你不管西塔怎么飞着变化，它就是常数。所以这个图形就代表什么？代表它这个就是西塔飞的那振幅。所以呢，西塔跟飞在变，哎，西塔飞会变的嘛，在空间上任何一点一个方向就是一个西塔飞嘛，哎，变化。那么它的常数是跟哎有关系。那么如果第二光速那个常数就等于常数，啊，所以它的平面。好，然后呢，我们说，啊 ，J 等于一，它这个M 等于零，啊，如果这样的一个光速，大家那么就它了。它在两派上面是吧旋转的吧，它没节点的，但是在这个西塔方向这个旋转，它有节点的。也就是说，它我们可以这样来看的。啊，这是一个球嘛，那么这就是什么？这个就是 R 了，啊，那么这 R 在这里就是什么？这里就是西塔了。那么它在这个圆圈上面旋转的时候是吧？就是飞了，就我任何这一点，总是对应什么？对应一个西塔飞。那么这点的光速平方就对应这个长度，这个长度代表什么？代表这一点对应的什么？西塔飞的什么平方？是吧？那么这个光速就不一样了，这部分它不是吧，不是个球的，它是随着什么西塔飞的变化，特别是随着西塔的变化在什么在变化，因为西塔这个角度这样变下来变下来变下来，它是什么从最大的到一点点小小到这里嘛，到这里是等于零的，就相当于是这样的，就是这个光速你可以这个看一下，这个大的小小到这里是吧零了，因为这里是什么正跟负的什么交界点，它零了，下面变成负的，好，下面光速变成负的，但是光速平方什么还正的吧，光速平方还正的，所以下面这里还是正的，啊，但是正的又从什么又从零变成什么变大，所以说这个就体现了什么，它光速平方的图形。将来我们原子轨道里面经常会用到的，这体现光速平方的体现。好，那这是什么？这是 J 等于 1，M 等于零的。那么 J 等于 1，M 等于一的呢？那么这叫我们一般要取正负一，因为单单取正也好，单单取负也都是什么？都是负的。那么取正负一，它就得到这样的，啊，它在这个方向里面也没节点，是由小到大，由小到大，这个小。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平方。所以将来经常我们会用这种图形来描写什么？描写原子轨道之间的，也就是说它是这个三球形函数平方的大小，或者我们说角动量光速转动的，对吧？这是一个节点。那么 J 等于这个最大的这个节点，那么 J 等于这个二的时候，那么它可能什么？可能在零的时候，它就是在这方向上面。这个是一个节点，这里两个节点，啊，这是一个方向，一个节点，两个节点，这做过来的时候是两个，这正到负，负到正，再到负，这样一个，啊，这是一个。那么然后呢，一个等于二，一个等于一的时候呢，就这一个了，啊，它从小到大，大又到小，再到大，再到小。那么如果是 J 等于二 ，M 等于二，那么它就没有，这是一个变化。随着西塔角的变化，啊，这是接这个。那同样，我们接近三的时候也是这样，啊，它有从大，啊，到有负的，啊，这里是，对，这地方是一个什么？这界面。但是要注意，界面不是第一个界面是什么？第一个界面方向西塔就等于什么？等于它，啊，或者西塔等于九十度就是。啊，那第二个界面是什么？实际上是这样的界面，这样的界面。这样一个界面是什么？下面这个，
这第二个，这个界面是什么？这里是个睡眠，睡眠是界面啊，下面睡眠就是它的啊，值等于零的时候，因为它受到中心了嘛。那么它这里面就两个了，就是上面最面，那么下面也在下面，就是相当于我们刚才讲的下面最面是吧？啊，好的，这是中间平面，下面是。你角一个波函数在这个方向上就等于零，那么啊，这是一个如果等于三的话，它就可以，这是一个什么 ？m 等于零 ，m 等于一 ，m 等于二。我们可以来看这个这样的图形吗？那么这样呢，我们把转动问题基本上跟大家讲清楚了。这叫归纳起来也是这样的，也是一个什么？一个得到一个什么？得到一个能量的本质值，然后得到一个本质方程。有了能量本质值啊，那么对转动来说，这个本质值既可以看作能量的，我们刚刚讲的啊，既可以看作能量的啊，实际上也可以看作什么？也可以看作是角动量的本质，所以在转动的过程中间，它能量跟角动量本身是一致的，啊，一致的，就是差一个常数，啊，是差一个常数。那么也就是说，能量跟角动量有相同的本质态，啊，相同的性质。好，那么我们跟计量式的假定是，有了波函数，它所有的性质就知道了，啊，它的空中几率分布啊等等，然后能量也知道，能量指标也可以从波函数，来得到的，啊，角动量从波函数得到。那么根据能量根据波的角动量关系，我们可以发现是它也具有满足什么能量量子化的，啊，能量量子化的。那么然后呢什么，然后就是说它的运动在空间是什么，是用几率分布的，所以确定的能量的话，它不可以找，不会找到一个光是在某一点的啊，它肯定在各个点都有光是分布的，啊，这些想。那么但是再想想看，用问题带过去吧。为什么转动没有零点零？你看有零点零吗？有零点零吗？哎，它可以什么？可以解可以等于零。那么解等于零意味什么？按照这个能量公式，就转动的能量等于可以等于零，转动的角动量不可能。啊，这问题大家留着可以回去自己考虑。啊，不然我们前面就讲一位事情有什么有零点零啊，那个就是说啊，我们那个这个谐振子有零点零，但是光速转动这个没有零点零，跟是不是跟我们一样是叫有矛盾的？有矛盾的啊，所以我们想今天呢，因为明天过节了嘛，这个我早点结束了。